你敢信？100元真无线耳机也支持空间音效，一起来看看刚发布的 OPPO Enco Air 3有多卷。不一样的110度开合透明盖设计，内部耳机若隐若现，感官焕然一新，磁力吸附，收纳轻松不易掉落，拿取也非常方便。透明露珠耳机柄设计别出心裁，单耳仅重3.7克，9戴也不累，并且支持 IP54级生活防水，适应各种日常使用场景。13.4毫米超大动圈单元带来更丰富有冲击力的低音和更生动清晰的人声，小身材也有大能量，配合多种个性调音，满足不同用户的听感喜好。搭载高性能 DSP 音频处理模块，相比 OPPO Enco Air 2算力提升25倍，用超强算力突破100元真无线耳机性能音质瓶颈，并且功耗大幅降低，带来更久的续航和更好的音质表现。得益于 DSP 的超强算力，为 Enco Air 3带来了空间音效，耳机端独立运算，不限音源，不限机型，环绕听感，无论听音乐还是看视频都更有沉浸感。100元耳机也能拥有空间音效，蓝牙5.3低延时双传，与主流视频平台进行联合调试，从 App 端解决音画不同步的使用问题，观影更畅快。同样也支持设备双联，2台设备自由切换，耳机独立使用续航6小时，配合充电盒能获得25小时的长续航，并且支持快充，充电10分钟，听歌2小时，保证随时使用都是电力充足。不仅好看好用，还很好玩。除了超多的个性化主题，还支持弹窗自定义，耳机弹窗也要充满个性。OPPO Enco Air 3 100元真无线，拥有如此全面的功能，音质也是同级别无对手，并且是大厂出品，售后完善靠谱，非常推荐。都这么卷了，可以闭眼放心入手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